跟头。哎，小鹿蛋，你干嘛呢？你叫我一声大哥，我教你武功。真的假的？大哥，好嘞，二妹，看好了，山是一棵松，嘿嘿，我是一棵松。哦哦，这啥玩意儿？这大哥不堪一击，太欺负人了吧！当面给我来把小滑头，自己打扮进去。